2017年的 Toyota Sienna， 车身有提供工作电压来，电压讯号正常，低压下不去，高压上不来。保杆已经全装好了，车头也装好了。目前窗户全开，4片全开。出风口温度4.9，我们的感温棒是夹在出风口前面，不是插在风道里面，所以测的是实际出风口的温度。最大制冷，3格风。